老斧头，啊，我啥话都不想跟你说，你走。我今天杀不死你，我都不相信。我先走啊。哎，当头炮。八马跳什么？ 19炮，我先出车。出去我就反攻马。哎呦，骑兵。反攻马专治主炮。我今天不走寻常路。再骑兵，2头蛇。两头蛇的两头蛇嘛，我再上个象。哦，炮皮一包。你看，主炮拆掉了。嘿嘿，哎呀，反攻马嘛，他中炮没用。跳马。进局，先进这个兵。吃。下掉。上个士。上个士，我再回来。哎呦，咋呢？进局。哎呦，让我马来呢。上马还跑。士兵。他不理你啊！哎呀，啊，那还不换呀？马咋办？你还不还？我要都不要，还弄得哈？换就换。你看，这都怎么样？炮也换掉了，狙也给封住了，马也看住了。哎，嗯，日13鸟，飞下。马再给他压住。骑兵。再上马。哎呀，好，又踩马。我就不相信你不害怕。进局。真进了啊！对局呢？我跟他对呢吗？哎呦，跳马。听嘛咋的呢啥？哎呦，这他跳不了。吃不掉就他来。哎呀，我还想着把他放开去呢，就让他拆下这个局，他干不干？哎呦，他是拆局，上面是将，我不将死他。哎呀，将军先讲起来。肯定的嘛，这是。上来。你猜去啊？哎呀，我就搁下，叫你猜。跳马。退局吃。退局是吃换马是甩过来。哎，行了。吃马。这还不是忙着去？啊？嘿嘿。出兵。哟，不让你局过来，直接吃掉。吃掉对局。吃掉就吃掉，天人全吃饱饭。绝对的马上去还是这个样？对就对。我绝对的马上去也是个样嘛？咋了？这平炮还能将，你看。哦，进中兵。来，平炮一将。先说嘛。日马主要是那他，我看他人家有局呢，能踏上吗？平局。这难弄，他的手。哦，好。哎呦，哎，将死。上士。将军。叫他啥球？他还要是叫出进去呢，这个进都不让他进。跳马。哦呦，他干嘛？将军，砍他是不是？哦，还能电炮，人家。平炮。还能电炮，哎。再上。喂，你个爹。将军。是又丢了。哈哈，我杀气都摆在那地方了嘛，还要死呢。中兵。将军，怎么办？上来去。退炮。电炮了，打掉。
退炮就完了吗？打就打掉吧，你看这是啥，这是啥，跳马就打掉。哎呦，将就，将军我出来还叫死我，我上来。上来了，绝杀无解，往哪走？能下去吗？就只能看一步。啊，又差一步。哎呀！